会觉得今天在下的打扮如何啊？谢谢谢谢，满足了我个人小小的虚荣心了。各位有没有觉得我像30年代那个十里洋场的味道啊？哎，笑的就透露了你的年龄了。那个，如果在节目结束之后想要跟我拍照的，麻烦跟我的经纪人王瑞云老师登记一下。那个瑞云老师在吗？跟大家挥个手吧。谢谢大家。瑞云老师你红了，不要忘了我的好处。此外，想必各位贵宾应该对今晚节目的主题应该有点好奇，为什么要叫做战后浪漫呢？这是因为我们都希望我们的孩子们能有最精湛的演出，并且此次的选曲都是以音乐史上后期浪漫的作品为主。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今晚的节目，谢谢大家。第一个节目是由西门国小管弦乐团带来的两首曲子，第一首是小约翰·史特劳斯的《雷鸣与闪电》，第二首是伯恩斯坦的《西城故事》，乐团指挥是尤卓里老师。今年刚获得北区管弦乐比赛优等第二名的西门国小管弦乐团，今天舞台上亮丽的成就来自于许多老师的努力。除了目前担任指挥的尤卓里老师、客席指挥蔡宏宇老师的指导之外，音乐班学术科老师们也都不遗余力。此外，还有辛苦的乐器分部老师扎实教学，他们分别是陈慧珍老师、肖怡林老师、黄义平老师、陈约文老师。104学年度，另外又聘请了弦乐庄耀明老师、管乐王定宏老师协助我们乐团的晨间练习，让西门音乐班的孩子在数科的学习方面更加精进，也更加有自信。两首曲子中的第一首《雷鸣闪电》出自于小约翰·史特劳斯的作品。小约翰·史特劳斯是世界著名的音乐大师，一生创作了400多首的圆舞曲、波卡舞曲以及17部的轻歌剧。他的作品大多轻快流畅，洋溢着青春欢乐的气息，深受世人喜爱。雷鸣闪电是一首波卡舞曲，此曲创作于1868年，曲中运用了低音鼓及大鼓的打击乐器，模仿雷鸣闪电，制造雷电交加的热闹气氛。第二首《西城故事》，它是美国作曲家伯恩斯坦的作品，叙述波多黎各移民与在地的美国青年他们之间的冲突。今天所演奏的版本是由美国作曲家梅森根据伯恩斯坦的作品重新改编而成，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尤卓里老师和西门管弦乐团的精彩演出。
国立老师和西门国长管弦乐团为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演出。好，请四年一班的林子明小朋友献花。这个不是我在自吹自擂，刘卓林老师这选曲根本就是配合我来着嘛。